嗨，各位朋友，大家好。刚才我们刚刚走了一个用户，这个用户啊，他是个应届大学生，今年上大二。这个小伙子呀，24岁，是在学校宿舍里面打呼噜太响，同学们有意见。学校的宿舍是4人间，但是他这个打呼噜啊，明显是比较高的，是一个医学院的大学生。他这个情况，我们过去是碰到过的。小伙子，我看严格意义上讲不算很胖，但是相比他以前可能是胖了一点，人也比较壮实，舌头比较厚。其实这个打呼噜，就他现在这个阶段，他这个打呼噜实际上是一个良性的打呼噜，就是说是自身症状并不多，暂停也有，但是暂停非常少。从临床的意义上讲呢，是一个轻度或者说是正常的，并不是所有呼吸暂停都是很严重很严重，也有些呼吸暂停实际上它的症状表现是没有的，顶多就是呼噜声很响，影响旁边的人睡觉，包括有些结了婚的是影响伴侣，影响老公，影响老婆，有些上大学的是影响同一个宿舍的人，是有这种情况。现场试用了一下呼吸机，感觉还是可以。然后我们实际上卖呼吸机，我们希望大家能够把呼吸机用得好，而不仅仅说是你当场就把呼吸机买了，然后带又带的不是很好，又退货啊这些，后面的事情。我们希望大家是都把呼吸机用好。我们的价格呢，有些人会说稍微高一点，是会稍微高一点，因为我们这种营销方式的特点是机会成本比较高，别人呼吸机都卖出去了，我们还在给用户在试用。我们希望用户都用好呼吸机，我们责任心比其他商家会更强一点，就是希望大家保证大家的治疗效果的前提下，你再去买呼吸机，而不是说是让你马上去买呼吸机，这个用好用不好随便你。这个是我们跟其他商家的一个不一样的地方。好，今天跟大家分享到这里，谢谢。